我们的薪水单，中央给我们的薪水，十一月份跟十月份是有半薪。那因为我们劳工并没有像外面所讲的我们做领高薪，我们也没有像昨天我们中央所发布的说减高层减薪剩下的八万还是几万，我现在每个月减薪半薪只剩下25000块，好，25000块只适合缴纳房租，好，还有一间供应水电费，剩下生活费真的是不够。那像我旁边这个是我们的最基层的同仁，他们的薪水每个月只有2万多块，减了半薪之后剩下13000多块，13000多块比照劳基法，比廉价劳工都还不够，比那个低收入户社会补助的还少。我要问大家，我们党工怎么活下去？我们党工是无罪，转型正义不应该把剑拔投向我们的国民党的党工。我希望说我们党产会还有中国国民党，我们中央党部，你们大家要跟我们工会坐下来谈，而不是把我们党工当作是人球踢来踢去。中央一句大姐，我们一次协商之后就把我们丢在那边，也不管我们的死活。经过了2个礼拜，一直要求协商，得不到任何的结果。我们的大姐日期是到1月31号，大家都知道，过年了，剩下20几天就要过年了。我们同仁在座在场的很多同仁就是要申请退休了，2月1号开始没有薪水，退休金只是一张欠条。我要问大家，我们今年的过年要给长辈的红包，红包袋里面也是要一张欠条吗？等到我们跟中央拿到退休金的时候，再来补这张欠条，要回来再补红包给他们吗？所以我希望说，我们中央党部一定要大家要做出来，一定要跟工会进行协商。我们请劳动局一定要强介入协商，我们工党工不能等了。因为大家生活真的是很苦，我们没有做领高薪，哈，我希望说大家一定要帮助我们，我们转型正义我们都同意，我们党工也都同意，但是转型正义不是来修理我们党工，勇敢的面对罪的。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当初申请大姐的时候，我们的党产被冻结了之后，我们的洪主席一边哭着眼泪，一边哭着跟社会大众有感受到，所以我们希望我们中央一定要积极的处理我们的党工，我们的中国国民党现在不强制协商，强制协商，劳动局强制协商，劳动局强制协商，劳动局强制协商。